给老铁的旋翼的方向机修一下啊，这边画个记号，这个是调整螺丝。安装的话还是这样啊，这个主要是行驶中异响啊，打方向异响，这个油封拆掉，等一下换个新的。里面有个卡簧，这个卡簧有翻正的啊，怎么拆怎么装，不要忘了。调整螺丝拆掉，把它扭掉就可以了。这边扭到底，这边一个记号啊，对上这个记号，装的时候还是这样装就可以了。啊，这个是一个副轴啊，把副轴给它拿出来，卡簧取掉就可以拉出来了啊，拉出来啊，主要是里面磨损导致的，导致异响。条廓再往下面调就会出现又紧又松啊，这个到时候换掉。看到吗？发亮的这个部分就是磨损的啊，实际上就那3个齿。这边还有一个套，把这个套拆出来换掉。这个套有分副轴、主轴2个防尘套啊，要换掉。然后2个卡子一换就可以解决问题。那里面用的是方向机内部专用油啊，这轴一装一修，跟新的一样啊，在这个套给它套上去。啊，一定要对好，对不好装上不行的啊。这个还是比较简单的啊，卡簧给它卡回去，这个是翻正啊，有翻正的啊，油封敲上就可以了，油封往上面一卡，榔头2锤咔咔就搞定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平了啊，这个套也全部装上了，这个是跟新的一样啊，方向机是不是很香啊？别看了，该给小张点赞了，爆赞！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